大家好啊！说实话，对于我们搭棚的来说，最担心的就是下雨和起风。这一次13号是大起，我们4个棚在外面睡觉，还是蛮担心。我们猎早带的人到党阳来检查一下，我们来看一看我们的棚下雨到底有没有问题。这个棚是我们的4个棚里面最担心的一个，为什么呢？大家看到，在地下。这是原来是一块岩子，大岩子脚子，大家看到不得？大岩子里面在，那么说呢，我们担心什么呢？担心里面积水，担心里面漏水，担心起风把棚吹起泡了。目前来看，外面还好，我们到里面去看看效果啊。我估计不光是我，所有做大棚婚礼的这2天无浇花。这是一个门头，所以说这个门头看起来还是很漂亮啊。这个水不是我们的水啊，这是那个老板铁棚上面的水啊。然后我们进去看看里面，说实话，大家都看到的，啊，都是干的，完全都是干的，包括这个舞台上面的都看到的，灯光。所以说看天气预报的话，明天是没得雨，后天是没得雨。所以说到时候里面做戏是没得问题的，这不都是干的？今天花艺师来收尾的，上面的花还没出的，所以说今天来收尾花艺啊，花艺还是蛮安心。然后我们那时候出发下一家，说实话，老板还是蛮满意啊。老板说棚没得问题，起风下雨都没得问题，蛮好。风真大。有好大，但反正昨晚回去打麻将，我风吹得抵不住。那今天我都没看到我们那个风，今天那个出来看那个棚一点反应都没得，打得蛮好。拜，搞4个了，跟你们说一声的。